王力宏第三胎儿子诞生，笑喊情敌不再是贝多芬。哎，这恭喜力宏，贺喜力宏啊！在美国陪产的他24号开心宣布儿子出生啦，老婆辛苦了，母子均安。我的情敌不再是贝多芬，而是王家耀。呵，啊，这是跟儿子吃醋的意思呢。嗯，啊，你问情敌贝多芬是啥么梗？来 ，music。我不怕跟再强的情敌试着比一比，打败我才能抢走你。碰上了绿兵贝特芬，却只能摇头叹气。听呐，就是他1995年出道的主打歌。当年的毛头小子呢，过了23年后，不仅娶了美美的老婆李静蕾，还生了2个可爱女儿和1个儿子，幸福的五口之家，羡煞旁人啊！娱乐动新闻，再次恭喜二哥喜获小力宏喽，拜拜。